中国 CDC 病毒病所已经建立了针对猴痘病毒基因双靶标的荧光 PCR 方法。中国 CDC 呢已经对其敏感性和特异性在非洲塞拉利昂进行了鉴定，它已经获得了较好的敏感性和特异性这个方法。所以呢，我国有能力通过对疑似输入病例的临床标本开展这个荧光 PCR 检测猴痘这个病毒的基因。关于这个不明原因儿童急性肝炎，现阶段 WHO 建议采集疑似患者血液、尿液、粪便和呼吸道标本，必要时呢采集这个肝活检标本，开展相关这个病原的筛查。这些病原呢通过核酸检测方法，主要是就是荧光 PCR 方法，这些病原我国都已经具备了上述病原体成熟的技术储备和可靠的核酸检测和筛查能力。